高雄市大树科技中心致力于推动科技教育与创意学习，是在地学子探索科技世界的重要据点。中心以多元探索学习为核心理念，精心规划丰富的课程内容，从逻辑程式设计、EV3乐高机器人营队到手制机原理与操作，启发学生动手做与解决问题的能力。介绍我们设计的这款手机 APP。首先主页的地方，我们可以在这边搜寻低碳食谱，然后作为参考。再来到库存量的地方，可以在这个栏位输入今天买的东西，然后跟它的数量，像是今天买牛奶，然后买了2罐。然后选择今天购买的日期，再按储存，就可以在下方的栏位看到我们储存的，然后再按期效通知的地方就可以看到有这个商品剩余几天。再来是个人的位置，我们可以使用者可以在这边登录自己的账号。接下来我来演示一遍注册账号。账号我们就用3个 C， 然后密码打1234，按注册，就可以在下方的栏位看到我们刚刚注册的账号和密码。我们做这个的目的是为了让使用者在换装置的时候怕资料流失。然后以便未来的统计参考。以上就是我们的 APP 的介绍。